5月12日母亲节，昆凌除了通过微博和网友们分享了自己当妈妈的经历，还首次对外分享了大女儿小周周的歌，选曲竟是爸爸周杰伦的经典名曲《听妈妈的话》，在母亲节也是相当应景。这是昆凌首次在社交平台与网友分享女儿的歌声，视频中小周周站在秋千上被妈妈摇着，嘴里唱着爸爸周杰伦的《听妈妈的话》，声音稚嫩但是十分甜美，看来是继承了爸爸的音乐天赋啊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